很多人一提到孙子兵法，脑子里蹦出来的全是36计、瞒天过海、借刀杀人这些词。如果你也这么想，那你可就彻底跑偏了。这些根本不是孙子兵法的核心，那是后世小说里街头斗狠的小把戏。真正的孙子兵法是春秋时期决定国家生死存亡的顶级战略智慧，它从头到尾只讲一件事：怎么才能不打仗就赢？如果非打不可，怎么打才能保证自己绝对不亏？现在这个时代，考研卷成麻花，工作难找，创业九死一生，我们普通人手里没王炸也没外挂，到底该怎么玩？答案就在这部2000多年前的神作里。今天我们不聊枯燥历史，不掉书袋，我们把它的核心智慧翻译成你在职场、搞钱，甚至日常人际关系里立刻就能用上的底层逻辑。整部《孙子兵法》13篇，排在最前面的计篇、作战篇、谋攻篇，拼起来就是赢家的第一核心心法，也是所有高手的底层思维：先胜而后求战。用大白话说，就是赢了再打，而不是打了再赢。这听起来像句废话，没打怎么知道赢？但这恰恰是普通人和顶尖高手之间最大的思维鸿沟。普通人遇到问题，往往是脑子一热，先干了再说，结果撞得头破血流。这叫先战而后求胜，把成败交给了运气。但孙武告诉你，仗根本不是到了战场上才分胜负的，胜负早在你出门之前就已经算清楚了。靠什么算？靠妙算。他给了个万能分析模型，叫57计，考察5个基本面。道是你的核心价值观和团队凝聚力，天是宏观趋势和风口，地是你的平台资源和行业壁垒，将是你的个人能力和领导力，法是你的财务制度和管理体系。算得多，胜算就大；算得少，基本没戏。要是完全不算，那就是纯纯的送人头。举个现实例子，很多人考研或裸辞创业，纯粹是因为不想上班或者脑子一热，他们没算过自己的抗压能力，没算过行业缩招的趋势，更没算过银行卡里的钱能撑几个月。这种无算的冲锋，在孙武眼里不叫勇敢，叫自杀。在真实世界，收集信息、数据建模、推演复盘，永远比你盲目投简历、熬夜刷题重要10000倍。这就是先胜。账算完了，发现能赢，是不是立刻就能冲了？且慢，孙子紧接着在作战篇给你泼了盆冰水，教你什么是真正的成本思维。他说日费千金，然后10万之师举矣。大军一动，每天烧的钱都是天文数字，战争是台恐怖的碎钞机。所以孙子的态度极其明确，不赚钱的仗坚决不打，哪怕打赢了，只要算下来投入产出比不划算，那也是血亏。现在职场上很多人有个误区，觉得加班越多，跟同事撕得越狠，自己就越牛。大错特错。在孙子眼里，陷入无意义的内耗和持久战是最愚蠢的行为。兵贵胜，不贵久。你的时间和精力就是你的千金，把它浪费在和无谓的人争论，在不合适的工作上死磕，你就算赢了面子，也输了整个人生大盘。这就引出了第一心法的最高境界，也是谋攻篇那句千古名言：不战而屈人之兵，善之善者也。不用打架就能让对手认输，这才是最高明的。孙武画了一条鄙视链，上策是破坏敌人的战略意图，中策是靠外交和资源整合孤立对手，下策是真刀真枪去拼刺刀。最烂的打法是去啃别人重兵布防的硬骨头。很多人以为百战百胜是句好话，但在孙子看来，这简直是在骂人，因为你居然打了100次仗，每一次都在烧钱耗命。真正的高手往往不显山不漏水，他们通过布局、
计算、威慑，早就把问题解决在萌芽状态。所以，当你在职场遇到竞争，或者生活中遇到烂人烂事，先别急着拔刀，先深呼吸，在脑子里过一遍这笔账，我跟他耗下去值得吗？除了硬刚，我还有没有别的方法绕过去？当你开始用成本和收益来衡量你的每一次发脾气，每一次熬夜，每一次冲动消费时，你就已经半只脚踏入了孙子兵法的门槛。你不再是一个被情绪左右的莽夫，而是一个手握计算器的理性玩家。如果说前3篇的算账教的是怎么在开局前确认胜率，那么接下来的行篇、势篇、虚实篇，孙武就要手把手教我们，在确认能赢之后，到底该怎么下场去降维打击。这部分极其硬核，它将彻底颠覆你对努力和竞争的认知。在讲怎么打人之前，孙子先讲了一个极其反直觉的防守哲学：昔之善战者，先为不可胜，以待敌之可胜。什么意思？真正的高手，第一步永远不是去想怎么对付别人，而是先把自己武装到没有任何破绽，确保别人绝对无法击败我，然后躲在暗处，静静等待对手自己犯错，这就叫先为不可胜。在投资界，巴菲特的铁律第1条，永远不要亏损本金；第2条，永远记住第1条，简直就是孙武思想的跨时空共鸣。很多职场新人或创业新手，满脑子都是我要颠覆行业，我要大杀四方，结果往往是步子迈太大，资金链断裂，或者因为一点小失误被直接踢出局。孙子告诉我们，不可胜在己，可胜在敌。你不被别人打败，主动权在你自己手里。只要你控制好现金流，不违法，不站错队，把本职工作做到无可挑剔，你就立于不败之地了。但是你能不能打败敌人，得看敌人给不给你机会。如果对手也毫无破绽，那就继续等。在现代社会的存量博弈里，很多时候你根本不需要做什么惊天动地的大事，你只要活得比你的竞争对手长，等他自己因为盲目扩张、内部内耗而爆雷的时候，你就躺赢了。如果你已经苟到了对手露出破绽，该怎么出击？孙武给出了4个字，也是这部分的核心：以 A 称诸。在古代，诸是很小的重量单位， K 是极大的单位，1A 等于576株。什么叫以 A 称诸？就是我要用500斤的铁锤去砸你1斤的核桃。朋友们发现没有，孙子兵法从来不教你什么势均力敌、公平决斗、骑士精神，那是古希腊神话，不是中国兵法。中国兵法的精髓是降维打击，是形成绝对的、压倒性的局部优势。这种压倒性优势来源于2个维度：形和势。什么是形？形就是你的基本盘，是你的硬实力，你的吨位。孙子说：胜者之战民也，若决积水于千仞之溪者，形也。想象一下，在万丈深渊的峡谷顶端，你拦截了一个巨大的水库，当决战时刻到来，你瞬间炸毁大坝，那1000万吨的洪水以排山倒海之势倾泻而下，底下的人拿什么挡？挡无可挡，这就叫形。在商业上，为什么大企业喜欢搞垄断？为什么互联网巨头喜欢用100亿补贴清场？这就是用资本的形去压死对手。对于我们普通人来说，你的学历，你不可替代的技能，你积累的人脉就是你的形。你要尽可能把你最擅长的那一点堆到别人无法企及的高度。那什么是势呢？势是动能，是杠杆，是势能的转化。光有庞大的体积还不够。孙子又说：积水之极，至于漂石者，势也。水本来是很柔弱的，但当它的流速快到极致，连几吨重的巨石都能被冲走，这就是势。
势就是雷军口中那个站在风口上，猪都能飞起来的风口。一块石头放在平地上，它就只是一块石头，但如果你把它搬到万仞高山之上，再轻轻推它一把，它滚落下来的时候就能摧毁一切。普通人想要逆袭，千万不要在平地上去跟人拼体力，你要去寻找你的高山。这个高山可能是人工智能的浪潮，可能是短视频的红利，可能是出海的趋势。你个人的能力或许只有10分，但只要你顺应了时代的势能，你就能打出1000分的破坏力。当我们拥有了形，又乘上了势，最后该打向哪里？虚实篇给出了终极答案。兵行象水，水之行必高而趋下，兵之行必实而击虚。水流动的规律是避开高处坚硬的石头，专挑低洼脆弱的地方流。打仗也是一样，永远要避开敌人最强大的主力，去精准打击他最空虚、最薄弱的软肋。我们从小都被灌输过一个有毒的鸡汤，叫木桶理论，说决定你装水多少的是你最短的那块板。这导致很多人把一生中最宝贵的精力都浪费在了去弥补自己根本不擅长的短板上。但在孙子兵法的视角里，在激烈的红海竞争中，木桶理论就是个伪命题。如果你和马云比财富，和姚明比身高，那你这辈子都赢不了。聪明的做法是什么？是长板理论，是把你的长板无限拉长，变成一把锋利的尖刀，然后狠狠地刺向对手没有防备的虚处。举个极端的例子，如果你的简历很一般，这是你的虚，去参加海投，肯定会被大公司的 HR 用学历过滤器直接刷掉。你该怎么做？你应该避开网申这个时，带着你精心做出的产品分析报告，或者一个跑通的小程序，直接去各大论坛，去领英，去线下行业峰会，直接找到他们业务部门的总监。这就是避实击虚。永远不要在别人设定的规则里，在别人最擅长的领域里去硬刚。你要去寻找那些被巨头忽视的边缘市场，去满足那些还没有被满足的细分需求。打得赢就打，打不赢就跑，跑到你绝对能赢的地方，再用你的500斤铁锤去砸他的1斤核桃。当你想明白了不可胜在己，以一称诸和避实击虚，你就拥有了老祖宗留给你的最强破壁机。前面的内容我们讲的是如何建立绝对优势，但现实世界中不可能每次你都有压倒性的实力。如果势均力敌，甚至敌强我弱，我们又该怎么翻盘？这就需要用到孙武的另一套法宝——千层套路与动态博弈。朋友们，前面我们聊了怎么算账，怎么苟住，怎么用绝对的实力去降维打击，但现实是骨感的。你不可能每次出门都刚好开着坦克，而对面恰好拿着木棍。如果在职场或商战里，你不仅没有500斤的铁锤，甚至你才是那个只有1斤重的核桃。资源不如人，背景不如人，这局该怎么破？别慌，孙老夫子在军争篇、九变篇和地形篇里为我们准备了第3大心法，一套专治各种不服的千层套路与动态博弈指南。孙子兵法最出圈的一句话，绝对是兵者，诡道也。什么是诡道？用今天的话说，就是预期管理和信息迷雾。孙子直接丢出了一套诡道组合拳，其中最核心的2招叫能而示之不能，用而示之不用。大白话就是，明明你很行，你要装作你不行；明明你要动手了，你要装作你在睡大觉。很多职场新人都有一种错觉，我必须时刻展现出我120%的实力，老板交代的任务我秒回，额外的活我全包，这样才能升职加薪。结果呢，你确实成了公司的劳模，但也成了最容易被榨干的耗材。当你偶尔一次没做好，老板对你的评价就会断崖式下跌。
这就是不懂轨道。真正的高阶玩家是怎么做的？他们深谙能而示之不能。在日常的边缘工作上，他们会适当展示笨拙和力不从心，降低外界对他们的预期。但是，一旦遇到核心的、能露脸的、决定生死的关键项目，他们会瞬间爆发出惊人的战斗力，一击必杀。这种反差感才是向上管理和经验所有人的绝杀。商战中更是如此。当年腾讯做微信的时候，马化腾对外极其低调，甚至释放烟雾弹，让对手以为腾讯还在死磕 Q 的优化。等竞争对手反应过来的时候，微信已经拿下了移动互联网的关键席位。这就叫用而示之不用，在暗处发育，在明处示弱。永远不要让对手摸清你的底牌。懂了伪装，我们就要开始行军了。在军争篇里，孙子提出了一个极其反直觉的战略学核心概念：以迂为直，以换为利。什么意思？两点之间真的是直线最短吗？在数学上是对的，但在博弈论里，直线往往是最慢、最惨烈的死路。想象一下，你和竞争对手同时看中了一块巨大的市场蛋糕，如果你们俩都嗷嗷叫着直接冲过去抢，结果大概率是陷入残酷的价格战，双方头破血流，最后把利润全打没了。聪明的做法是什么？是以迂为直，绕个弯子去走一条看起来更远、更艰难的路。举个真实的商业案例，早年中国手机市场一片红海，大家都在1、2线城市疯狂砸钱，开专卖店、打广告，走的是直线。而 OPPO 和 vivo 是怎么做的？他们跑到4、5线城市，甚至县城乡镇，一家一家的帮夫妻店换招牌、铺渠道。这在当时的一线大厂看来太慢了，太迂回了。但结果呢？当1、2线城市流量红利见底，大家卷得生不如死的时候， OV 已经通过这种极度迂回的笨办法，建立起了深不见底的线下护城河，反手包围了城市。这就叫以迂为直。放到我们个人的职业生涯里也是一样，所有人都去考热门岗，都去挤那个看似光鲜亮丽的直线捷径，结果成了分母。而你如果选择先去一个有潜力的边缘部门，或者花几年时间去啃一个冷门但有壁垒的硬核技能，这看起来是绕远路，但当你带着不可替代的价值重新杀回主战场时，这就是你降维打击的绝对优势。在战场上，计划永远赶不上变化。孙子在九变篇里扔出了一句极其霸气，甚至有些大逆不道的话：将在外，君命有所不受。这句话在古代可是要杀头的，老板给你下的命令，你居然敢不听。但孙武是个极度务实的实用主义者，他认为兵无常势，水无常形，战场的情况瞬息万变，明明是老板的错，为什么还要让员工背锅？如果你只会死板地遵守 SOP， 或者盲从老板3天前拍脑袋做的决定，那就是在带着整个团队送死。在现代化的企业管理中，我们经常强调执行力，但很多人把执行力误解成了盲从。当你在推进一个项目时，突然发现市场的风向变了，或者客户的底层需求根本不是老板想的那样，这时候低级的员工会说：不管了，反正是老板定的，我照做，搞砸了不怪我。这叫推卸责任。而真正具备九变思维的顶级人才，才会立刻按下暂停键，拿着前线的最新数据去跟老板重新复盘，甚至果断推翻原有的方案，能根据地形和敌情的变化随时调整策略。这才是孙子眼中真正的强者。不要做那个只会机械推磨的驴，要做那个能随时调整航向的舵手。套路讲完了，最后我们来讲讲极端情况。如果在动态博弈中，你还是被逼到了死角，陷入了绝境，该怎么办？孙武给出了整个兵法中最惨烈的一招：
投之亡地然后存，陷之死地然后生，也就是大家熟知的破釜沉舟。当退无可退，背后就是万丈深渊时，不要犹豫，直接切断所有后路，激发团队和自己求生的动物本能，用双倍的战斗力去撕开一条血路。项羽就是靠这一招在巨鹿之战中封神的。但是朋友们，这里我要敲黑板了，这也是绝大多数人对《孙子兵法》最大的误读。很多人看到这句话觉得特别热血，遇到一点工作上的不顺心就果断裸辞，觉得自己切断了后路，就能在创业或者考研中激发出潜能，实现逆袭。仔细想想，投之亡地的前提是你真的已经没有其他任何选择，是被动陷入了绝境，而不是让你主动去跳崖，主动裸辞，主动借高利贷去创业。这不叫置之死地而后生，这叫作死。孙武的核心思想永远是先胜而后求战，保全自己，把大军投入死地，那是极其罕见的，不得已而为之的概率游戏。不要拿你的身家性命去测试人性的底线和运气的概率。在 99% 的情况下，留有余地，狡兔三窟才是智者的选择。只有在那 1% 退无可退的绝境里，你才应该亮出这最后一张带血的底牌。打仗是一门关于变化的艺术，但在这千变万化的套路背后，真正支撑你做出正确决策的到底是什么？下一部分，我们将触及《孙子兵法》的终极杀器，也是现代人拉开阶层差距的核心秘密。我们接着往下看。朋友们，前面我们讲了怎么算账，怎么造势，怎么玩套路，但是所有的这些谋略、战术、神级操作都有一个绝对的前提，如果没有这个前提，前面所有的兵法都是空中楼阁。这个前提藏在《孙子兵法》最后2篇火攻篇和用间篇里，这就是我们要讲的第4大心法：信息霸权与情绪稳定。大家对《孙子兵法》最熟的一句话是什么？肯定是知己知彼，百战不殆。这句话听得耳朵都起茧子了。但到底怎么才能知彼？孙武在用间篇里给出了极其冷酷的答案：先知者，不可取于鬼神，不可象于事，不可验于度，必取于人，知敌之情者也。意思就是，你想要提前知道对手的底牌，求神拜佛没用，靠算命占卜没用，靠自己瞎推理也没用，必须靠人，靠去联络内线，靠获取一手的核心情报。为了获取情报，孙武主张要花大价钱，甚至不惜血本。在现代社会，这叫什么？这叫打破信息壁垒，建立信息霸权。在这个时代，人与人之间最大的差距根本不是智商的差距，甚至不是努力程度的差距，而是信息差。为什么有的人能提前踩中风口？为什么有的人买房永远能买到优质的区域？因为他们拥有你没有的情报网络。我们在职场里，在社会上，千万不要做一个只知道低头拉车的瞎子。你要舍得花时间，甚至花钱，去请行业前辈吃饭，去混进更高维度的圈子，去购买高质量的研报。当你掌握了上游的信息，你再回过头来看身边的同龄人，你会发现你在对他们进行降维打击。获取了信息之后，火攻篇教我们如何利用一种极度恐怖的力量——火。在冷兵器时代，火是唯一能够抹平兵力差距的降维打击手段。你有1万人，我只有100人，正常打我死定了。但我如果放一把火，风向一对，我这100人就能把你1万人烧成灰烬。火攻篇在现代社会的隐喻是什么？是去借用那些具有颠覆性的外部杠杆，比如几十年前的互联网，几年前的短视频，以及现在的 AI。面对这种能彻底颠覆行业规则的大事，普通人有2种死法。第一种，
假装没看见，死守着旧规矩，最后被时代淘汰。第二种，疯狂的盲目跟风，以为自己能驾驭资本和技术的风口，最后引火烧身，连根基都保不住。孙子是怎么教我们用火的？他说：夫战胜攻取，而不修其攻者凶，命曰废流。意思是，仗打赢了，但如果你没有一套完善的机制去巩固胜利果实，那你这就是瞎折腾，最后还是凶险万分。这就警告我们，你可以去蹭热点，你可以去用 AI 提效，你可以去借资本的杠杆，但你必须有自己的核心基本盘。如果风口过了，大势退了，你自身没有留存价值，那你依然什么都不是。我们讲了这么多算计，这么多杀伐决断，但孙武在整本书的末尾突然笔锋一转，抛出了一个决定所有谋略成败的终极杀器：情绪稳定。孙子严肃地告诫所有老板和统帅，主不可以怒而兴师，将不可以运而制战，合于利而动，不合于利而止。翻译过来就是，决策者绝对不能因为一时情绪不佳就下令发起对抗，管理者也绝对不能因为被人冒犯就一气之下冲动行事，符合利益就行动，不符合利益马上停止。面子、尊严、愤怒在生存面前一文不值。朋友们，这就是顶级高手的可怕之处，他们剥离了偏激、嫉妒、暴怒这些动物性的情绪，把大脑变成了一台只计算利弊的理性机器。现实生活中，我们见过太多因为控制不住情绪而全盘皆输的例子。在职场上，因为老板批评了几句就愤而裸辞，结果大半年找不到工作，生活陷入困境。在生活中，因为小事与人争执，冲动行事，最后付出沉重代价。孙子说，怒可以复喜，运可以复悦，亡国不可以复存，死者不可以复生。生气了还可以再开心起来，憋屈了也能再舒畅起来。但是工作丢了，事业垮了，机会没了，就再也回不来了。所以永远记住，不要在深夜做决定，不要在暴怒时发消息。谁能在极端压力下保持绝对的冷静，谁就能笑到最后。好了，朋友们，到这里，我们将这部2000多年前的《孙子兵法》用现代人的视角整整盘点了30分钟。让我们最后再回顾一下我们今天学到的4大心法。第一，先胜而后求战，教你算清底牌，不打无准备之仗。第二，以爱撑珠，教你建立势能，避实击虚，永远不去打公平的仗。第三，兵无常势，教你以迂为直，动态博弈，用千层套路化解危机。第四，知己知彼与情绪稳定，教你掌握信息霸权，用绝对的理智压制冲动的本能。如果你能把这4点刻在脑子里，我敢保证你在未来的职场、商战，哪怕是人际交往中，都已经拥有了超越绝大多数同龄人的大局观。但是在视频的最后，我想和大家探讨一个更深层的问题，也是几千年来无数人对《孙子兵法》最大的误解。很多人觉得《孙子兵法》是一本教人怎么算计、怎么争权夺利的厚黑学，大错特错。你翻开《孙子兵法》的第1篇计篇，它的第1句话是什么？兵者，国之大事，死生之地，存亡之道，不可不察也。你再翻到最后，孙武反复强调的是什么？非利不动，非得不用，非威不战。你发现了吗？这个全中国乃至全世界最懂打仗、最懂博弈的男人，他用尽毕生心血写下这部兵书，他的底层价值观竟然是2个字：慎战。他对战争充满了敬畏，他对生命充满了悲悯，他太清楚战争的残酷了。一旦开战，就是妻离子散，就是血流成河，就是几代人积累的财富灰飞烟灭。
所以他才绞尽脑汁地教你，怎么才能不战而屈人之兵，怎么才能把破坏降到最低，怎么才能保全自己，保全百姓，甚至保全对手。孙子兵法表面上写的是战，骨子里写的却是和；表面上写的是诡道，骨子里写的却是大道；表面上写的是如何应对竞争，骨子里写的却是如何在这样一个充满竞争和压力的世界里好好的活下去。我们今天读孙子兵法，不是为了去商场上把别人逼死，不是为了在职场上去给同事下套。在这个内卷加剧、焦虑蔓延、充满着不确定性的现代社会里，我们每个人其实都身处在没有硝烟的战场中。我们读孙子，是为了在狂热的泡沫中保持清醒，是为了在遭遇不公和打压时懂得折服，是为了在面临人生的至暗时刻，依然有破局重生的勇气和智慧。真正读懂孙子兵法的人，不会变成一个张牙舞爪的刺猬，反而会变成一个温润如玉、静水流深的智者。因为你知道，最高级的胜利不是征服世界，而是征服你自己。朋友们，这期视频的文案写了将近1万字，盘点了老祖宗2000多年前的顶级智慧，可以说耗尽了我的心血。如果在这样一个信息碎片化的时代，你依然能够静下心来，恰好听到这里，那说明你一定是个极具耐心，且渴望在人生战场上蜕变成长的人。我们之间有着极深的缘分。若是你觉得这30分钟的内容确实像一把利刃，帮你劈开了认知上的迷雾，或者为你带来了一丝破局的灵感与心安，真诚的欢迎大家订阅，这就是对我做出这期长视频最大的鼓励。当你在未来的某个时刻，在职场中感到迷茫，在人际博弈中遭遇瓶颈，或者在人生的低谷期觉得快要撑不下去的时候，翻出来再听一遍，老祖宗留下的这套顶级智慧，随时为你所用。愿屏幕前的你，在这个喧嚣且充满变数的世界里，既有菩萨心肠，也有金刚手段，进可迎难而上，退可守护自身。